美鼓吹印太战略，其实质是继续巩固其霸权地位。首先，它是在挑动集团对抗。冷战已经过去32年，美国非但没有清除五眼联盟、双边军事同盟等冷战残余，反而逆历史潮流而动，炮制拼凑四边机制、三边安全伙伴，以意识形态划分阵营，挑起对抗。其次，它是在蛊惑利用地区国家。美国为了一己私利，不顾地区国家求稳求治的诉求，通过利诱胁迫，把别国顶在墙面当枪使，根子上维护的是唯美独尊的霸权体系。第三，它是在损害地区安全和发展。美国加大地区兵力部署，常态化开展针对性极强的演训活动，四处侵权挑衅，耀武扬威，破坏的是地区和平稳定，动摇的是各国追求发展繁荣的根基。美国的这些做法及其背后的用意，值得我们高度警惕。亚太是合作发展的热土，中国将始终扎根亚太，建设亚太，造福于亚太，与地区各国共筑亚太合作大舞台，携手共建亚太命运共同体。